问300719，弟子在共修会礼拜佛菩萨完毕，坐下念经时，看见佛台云雾缭绕，师父金光法身出现在半空，把弟子魂体带到观地点。观世音菩萨，徒儿，你把为师给你看的景象记好，回去书写。以下为弟子所见景象：一个好像明朝的年代，一位家境普通的少年虔诚拜佛，常去寺庙做布施，死时面容安详。老人离世后，魂魄飘到城隍庙，阎王根据个人福德安排老人转世投胎到城中富贵人家的肚里。小少爷长大后，却因为家中富贵，到处吃喝玩乐，不做善事，临命终身染恶疾暴毙而亡。离世后，却因为福报用尽，转投城外贫苦的农村。小男孩在农村出世长大，父母离世后，20多岁的小伙子到城镇寻找工作，却因为没有一技之长，只能在夜里偷盗财物来维持生活。日子久了，从小流氓变成大恶人，夜里入屋偷盗，见妇女美色奸淫女子。一天夜里，潜入一间小屋，见一位年轻的女子更衣熟睡后，从屋梁跳下欲行收拾。少女突然惊醒，张口要喊人，盗贼惊慌中用布把少女闷死，过后再行收拾。死掉的少女飘到阎王殿前哭诉，被阎王批准回阳间讨命斩。少女冤魂附体在这个恶人身上，指使恶人到一位已经身染花柳的少妇家中。少女在世时认识这家人，恶人行完受事几个月后身体不舒服，找大夫看病，被诊断为花柳病。少女冤魂见大仇得报，就离开恶人到城隍庙投胎。恶人在世作恶太多，导致他身染花柳，在街上落魄乞讨时，城镇居民也不大愿意施舍钱财，死前全身流脓，骨瘦如柴。死掉过后，恶人堕入地狱，地狱出来后转头为猪，被杀死又投胎，如此十世轮回为猪才转头人身。鬼差把猪魂体带到南洋国家的华人家中投胎。小男孩出世长大，结婚生子，接近50岁的年纪，却不幸染上红斑狼疮，不治死亡。死前红斑狼疮病发的模样和在作恶人那世时身染花柳全身红色肿瘤的样子极为相似。死掉过后，妻子找人为他超度，让他在阴间免去地狱惩戒，在世农作杀害大量昆虫蚁鼠，因为在世没有积善积德，魂体在恶鬼区飘荡。每年的清明、中元及家中祭拜亡人时，魂体被鬼差批准返回阳间探望亲人及享用祭品。一天，妻子和一位念佛的居士在谈天，恶鬼魂体跟随居士去到一间庙堂，庙堂里边供奉观世音菩萨、观地菩萨及几尊他不认识的佛菩萨。观世音菩萨显化金光法身，把金光能量注入他的体内。一位鬼差从窗口飘入佛堂，把他带到地府等候投胎。观世音菩萨看此因缘果报，念佛为善德一世富贵，为恶一世却堕落诸身十世。弟子们可要好好记住，六道轮回是如此可怕，切莫迷恋尘世的虚幻名利而造孽。可悲可悲，无尽的六道轮回。阿弥陀佛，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弟子马来西亚300719，答：你们这一世几岁的时候生病，前世这个时候一定也生病，或者作恶，或有报应。为什么算命能算出来？因为你的前世所为在今世同样的时间会受报，算命的就据此来提醒你这个时候会有报应。千万不要做坏事，如果投了畜生，想再投人很难很难，很多人都不懂道理，希望你们以此为戒，诸恶莫作，众善奉行。